你会觉得非常非常的震撼。盯着看，过来了，灯光已经出现了，现场朋友。好的，就在主舞台的前方，我们可以看到我空军借而以5机大片队形，正向观众朋友们献上最高的敬意。谢谢，我们热烈掌声！哇，IDF 金国号战机将以低空收场方式为我们台中灯会揭开序幕。太棒了，各位，你看这个灯光，你看那个身形，你看这个非常震撼的超低音，哇，这是一个2020台湾灯会最 powerful 的起手式。是的，那我们掌声鼓励，谢谢我们的